来江口守空船，绕船月明江水寒。夜深呼梦少年事，梦啼妆泪红阑干。我闻琵琶已叹息，又闻此语重唧唧。同是天涯沦落人，相逢何必曾相识。我从去年辞帝京，谪居卧病浔阳城。浔阳的僻无音乐，终岁不闻丝竹声。住近盆江地低湿，黄芦苦竹绕宅身。其间淡暮闻何物，杜鹃啼血猿哀鸣。春江花潮秋月夜，往往取酒还独倾。岂无山歌与村笛，偶哑潮渣难为听。今夜闻君琵琶语，如听仙乐耳暂明。莫辞更坐弹一曲，为君翻作琵琶行。感我此言良久立，却坐促弦弦转急。凄凄不似向前伸，满座众闻皆掩泣。座中泣下谁最多？江州司马青衫湿。附录 A 与原为之书白居易四月十日夜乐天白为之为之不见足下面已三年矣，不得足下书欲二年矣。人生几何离阔如此，况以娇妻之心置于胡月之身，进不得相合，退不能相望，牵鸾乖阁，各欲白首。为之为之如何如何，天时为之，未知奈何。仆初到浔阳时，有雄如登来的足下前年病甚时一札，上报疾状，次序病心，终论平生交分。且云为辍之际，不暇及他，为收数志文章，封题其上曰：他日送达白二十二郎，便请以代书碑哉。为之于我也，其若是乎？又睹所记文仆左将诗云：残灯无焰影幢幢，此系闻君谪九江。垂死病中惊坐起，暗风吹雨入寒窗。此句他人尚不可闻，况仆心哉？至今每吟犹恻恻耳。且至世事略叙尽怀。仆自到九江已涉三载，形骸且见方寸甚安。下至家人，性皆无恙。长兄去下自徐州至，又有诸怨孤小弟莫六七人，提切痛来。习所牵念者，今夕至在目前的同寒暖饥饱，此一态也。江州风后稍凉，地少瘴疠，乃至蛇灰蚊锐，虽有甚稀。盆鱼颇肥，江酒极美，其余食物多类北地。仆门内之口虽不少，司马之俸虽不多，量入俭用，亦可自己身衣口食，且免求人，此二态也。仆去年秋始游庐山，到东席二林间香炉峰下，见云水泉石，甚觉第一爱不能舍，因至草堂前有乔松十数株，修竹千余竿，青罗为墙垣，白石为桥道，流水舟鱼舍下，飞泉落于岩间，红流白莲，罗生池器，大抵若是不能单记。每一独往，洞迷寻日，平生所好者，尽在其中，不为忘归，可以终老，此三态也。祭足下酒的仆书，必加忧望，今故录三态，以先奉报。其余事况调写如后云云。为之为之作此书页，正在草堂中山窗下，信手把笔随意乱书，封题之时不觉欲数。举头但见山僧一两人，或坐或睡，又闻山猿谷鸟哀鸣啾啾。平生故人去我万里，瞥然沉念此寄暂生。余习所牵，变成三韵云：一席风书与君夜，金銮殿后遇明天。今夜风书在何处？庐山安里小灯前。龙鸟见猿俱未死，人间相见是何年？为之为之。
此系此心，君知之乎？乐天顿首。附录 A 训检视康司马光无本韩家，是以清白相承。吾性不喜华靡，自谓汝儿，长者家以经营华美之福，则修乃弃去之。二十舔科名，闻喜宴独不带花。同年曰：君赐不可为也，乃簪一花。平生衣取避寒，食取充腹，亦不敢服垢，必以脚俗甘名，但顺无性而已。众人皆以奢靡为荣，吾心独以简素为美。人皆吃无故陋，吾不以为病。因之曰：孔子称与其不逊也宁固，又曰以曰师之者先矣，又曰是至于道，而耻恶衣恶食者，未足与义也。古人以俭为美德，今人乃以俭相诟病。昔亦哉！近岁风俗犹未耻靡，走卒类士服，农夫蹑丝履。吾祭天圣中，先公为群牧判官，客至未尝不置酒，或三行五行，多不过七行。酒沽于市，果止于梨、栗、枣、柿之类，肴止于福海、菜根，弃用瓷器。当时士大夫家皆然，人不相非也。会数而礼勤，物薄而勤厚。近日士大夫家，酒非内法，果肴非远方珍异，食非多品，器皿非满案，不敢会宾友，常数月饮聚，然后敢发书。苟或不然，人真非之，以为比令。故不随俗靡者盖先矣。嗟乎！风俗颓敝如是，居位者虽不能进，忍住之乎？又闻习礼文进宫未香，置居地于封丘门内，听事前锦容炫马，或言其太爱。公笑曰：居地当传子孙，此为宰相听事臣爱。魏太祝奉礼听事以宽，以参政鲁公未见官，真宗遣使及召之，得于酒家，即入问其所来，以实对。上曰：卿谓卿望官，奈何隐于酒肆？对曰：臣家贫，客至无器皿肴果，故就酒家商之上以无饮，亦重之。张文杰未香，自奉养如为河阳长书记时，所亲或归之曰：公今受奉不少，而自奉若此。公虽自信卿曰：外人颇有公孙不备之机，公以少从众。公叹曰：吾今日之奉，虽举家锦衣玉食，何患不能？故人之常情，由俭入奢易，由奢入俭难。吾今日之奉，岂能常有？身岂能常存？一旦异于今日，家人习奢已久，不能顿俭，必致失所。岂若无居位去位，生存身亡，常如一日乎？呜呼！大贤之深谋远虑，岂庸人所及哉？玉孙曰：俭，得之共也；耻，恶之大也；共，痛也。言有德者，皆由俭来也。夫俭则寡欲，君子寡欲，则不易于物，可以直道而行；小人寡欲，则能谨身节用，远醉封家。故曰：俭，得之共也；耻，则多欲；君子多欲，则贪慕富贵，枉道素祸；小人多欲，则多求妄用，败家丧身。是以居官必会，居乡必盗。故曰：耻，恶之大也。习政考复詹州以糊口，孟西子知其后必有达人。既闻子相三军，妾不衣薄，马不食粟，君子以为忠。管仲漏鬼朱红，山节早着，孔子比其小气。公叔闻子想为灵公，使由知其疾祸，疾数果以复得罪出亡。何曾日食万钱，至孙以交易倾家。时崇以奢靡夸人，促以此死东市。近世寇来公豪耻官一时，然以功业大，人莫知非。子孙习其家风，今多穷困。
其余以简立名，以耻自败者多矣，不可辨数，了举数人以训辱。汝非徒生当服刑，当以训辱子孙，使之前辈之风俗云。附录笔：五代史记一行传叙欧阳修呜呼。五代之乱极矣，传所谓天地弊，贤人隐之时余。当此之时，臣是其君，子是其父，而晋身之事，安其禄而立其朝，充然无复廉耻之色者，皆是也。吾以为自古忠臣义士，多出于乱世，而怪当时可道者何少也？岂果无其人哉？虽曰干戈兴，学校废，而礼义衰，风俗灰坏，至于如此，然自古天下未尝无人也。吾亦必有洁身自负之事，即是远去而不可见者。自古贤才有蕴于中而不见于外，或穷居陋巷，委身草莽，虽言子之行，不欲仲尼而名不彰。况事变多故，而君子道消之时乎？吾又以未必有富才能，修节义，而审伦于下，敏眉而无闻者。求之传记，而乱世崩离，文字残缺，不可复的，然仅得者四五人而已。处乎山林而群迷路，虽不足以为中道，然与其识人之路，俯首而包羞，孰若无愧于心，放身而自得。吾得二人焉，曰郑敖、张建明。势力不屈其心，去就不为其意。吾得一人焉，曰石昂。苟利于君，以忠获罪，而何必自明？有至死而不言者，此古之义士也。吾得一人焉，曰陈弗昀。五代之乱，君不君，臣不臣，父不父，子不子，至于兄弟、夫妇、人伦之际，无不大坏，而天理几乎其灭矣。于此之时，能以孝弟自修于一乡，而风行乎天下者，犹或有之。然其事迹不着，而无可祭祀，读其名士或应见于书者，无亦不敢眉，而其略可录者，吾得一人焉，曰李自伦。作一行传。附录笔：宋徐吴党南归叙欧阳修草木鸟兽之为物，众人之为人，其为生虽异，而未死则同，亦归于腐坏思尽泯灭而已。而众之中有圣贤者，故一生且死于其间，而独异于草木鸟兽众人者，虽死而不朽，于远而弥存也。其所以为圣贤者，修之于身，失之于事，见之于言，是三者所以能不朽而存也。修于身者，无所不获；失于事者，有的有不得焉；其见于言者，则又有能有不能也。失于事矣，不见于言可也。自诗书《史记》所传，其人岂必皆能言之事哉？修于身矣，而不失于事，不见于言，亦可也。孔子弟子，有能正事者矣，有能言语者矣。若言回者，在陋巷趋躬积卧而已，其群居则默然终日如愚人。然自当时群弟子皆推尊之，以为不敢忘而及。而后世更百千岁，亦未有能及之者。其不朽而存者，故不呆失于世，况于言乎？与读班固一文志，唐四库书目，见其所列，自三代秦汉以来，者书之事，多者至百余篇，少者由三、四十篇，其人不可胜数，而散亡磨灭，百不一，而存焉。与窃悲其人，文章立矣，言语功矣，无益草木荣华之飘风，鸟兽好音之过耳也。方其用心与力之劳，亦何益众人之汲汲营营，而忽然已死者，虽有耻有素，而促与三者同归于泯灭，夫言之不可视也，盖如此。今之学者，
莫不慕古圣贤之不朽，而勤一世以尽心于文字间者，皆可悲也。东阳徐生，少从语学，为文章稍稍见称于人。既去，而与群士事于礼部的高地游士之名。其文辞日进，如水涌而山出。禹欲摧其盛气而免其思也，故于其归告以示言。然禹故亦喜为文辞者，亦应以自警焉。附录笔：宋时昌言北史引苏洵昌言举进士时，吾始数岁，未学也。亦与群儿戏先辅君策，昌言从旁取枣栗，但我家居相近，又以亲戚故甚遐。昌言举进士，日有名。吾后见长，亦稍之读书，学具读蜀对声律，未成而废。昌言闻吾废学，虽不言，察其意甚恨。后十余年，昌言及弟弟四人，守关四方，不相闻。吾日已壮大，乃能感悔，催辄复学。又数年，游京师，见昌言长安，相与劳苦，如平生欢。初闻识数首，昌言甚喜称赞。吾晚学无师，虽日未闻，终心自惭，即闻昌言说，乃颇自喜。经十余年，又来京师，而昌言官两制，乃为天子出使万里外强悍不屈之鲁廷，见大沛，从其数百，送车千乘，楚都门，意气慨然。自思魏而时，见昌言先辅君旁，安知其至此？富贵不足怪，吾于昌言独自有感也。大丈夫身不畏将的卫士，折冲口舌之间足矣。往年彭任从复公使还，为我言曰：既出境，宿一亭，闻借马数万骑驰过，见朔相磨，中夜有声，从者达然失色，即名是道上马鸡，上心调不自尽，反鲁所以夸耀中国者，多此类也。中国之人不测也，故或至于证据而失辞，以为夷狄笑。呜呼，何其不思之甚也！昔者奉春军使冒顿，壮士大马，皆逆不见，是以有平城之意。今之匈奴，吾知其无日能畏也。孟子曰：说大人，则邈之况于夷狄，请以为赠。附录笔：交战手册。苏士夫当今生民之患，果安在哉？在于知安而不知为，能易而不能劳。此其患不见于今，而将见于他日。今不畏之计，其后将有所不可救者。昔者先望之兵之不可去也，是故天下虽平，不敢妄战。秋冬之夕，至明田猎以讲武，教之以进退坐坐之方，使其耳目习于中古旌旗之间而不乱，使其心智安于斩役杀伐之计而不设。是以虽有盗贼之变，而民不至于惊愧。及至后世，用于儒之义，以去兵为王者之圣节。天下既定，则卷甲而藏之。数十年之后，甲兵顿毕，而人民日以安于逸乐，促有盗贼之警，则相与恐惧而言，不战而走。开元天宝之际，天下岂不大治？唯其民安于太平之乐，酣患于游戏酒食之间，其刚心勇气，消耗顿昧，委决而不复振。是以区区之麓山一山而成之，四方之民兽奔鸟窜，岂为求虏之不暇？天下分裂，而唐氏应以为矣。盖常氏论之，天下之事，譬如一身。王公贵人所以养其身者，岂不治哉？而其平居常苦于多疾。至于农夫小民，终岁勤苦，而未尝告病，此其故何也？夫风雨霜露寒暑之变，此疾之所由生也。
农夫小民，盛夏力作，穷冬铺路，其今骸之所充泛，肌肤之所浸渍，清霜露而霞风雨，是故寒暑不能谓之毒。今王公贵人，处于重屋之下，出则成鱼，风则袭裘，雨则欲盖。凡所以虑患之具，莫不备至。谓之太甚，而养之太过，小不如意，则寒暑入之矣。是以善养生者，使之能逸能劳，不屈动作，使其四体扭于寒暑之变，然后可以刚健强力，涉险而不伤。夫民亦然。今者治平之日久，天下之人骄惰脆弱，如妇人如子，不出于闺门。论战斗之事，则缩紧而鼓励，闻盗贼之名，则掩耳而不愿听。而士大夫亦未尝言兵，以为声势扰民，见不可长。此不亦谓之太甚，而养之太过于。且夫天下固有意外之患也。愚者见四方之无事，则以为变故无自而有，此亦不然矣。今国家所以奉西北二鲁者，遂以百万计。奉之者有限，而求之者无厌，此其势必至于战。战者必然之事也。不先于我，则先于彼，不出于西，则出于北。所不可知者，有持速远近，而要以不能免也。天下苟不免于用兵，而用之不以见，使民于安乐无事之中，一旦出生而倒死地，则其为患必有所不测。故曰，天下之民，知安而不知危，能逸而不能劳，此臣所谓大患也。臣欲使士大夫尊上武勇，讲习兵法，庶人之在官者，教以行政之节，益民之思道者，授以极次之术，每岁中则聚于郡府，如古都市之法，有胜负，有赏罚，而行之既久，则又以军法从事。然义者必以为无故而动民，又恼以军法，则民将不安，而臣以为此所以安民也。天下果未能去兵，则其一旦将以不教之名而驱之战。夫无故而动民，虽有小怨，然守与夫一旦之为哉？今天下屯聚之兵，骄豪而多怨，凌压百姓而邀其上者，何故？此其心，以为天下之之战者为我而已。如使平民皆习于兵，彼之有所敌，则故以破其奸谋，而折其骄气，利害之计，岂不亦甚明于？复录彼六国论苏轼春秋之末，至于战国，诸侯卿相皆争仰视自谋。其谋夫说客，谈天雕龙，兼白同一之流，下至极剑扛鼎，鸡鸣狗盗之徒，莫不兵礼。靡衣玉食，以管于上者，不可胜数。越望勾践有军子六千人，魏无忌、齐田文、赵胜、黄歇、吕不韦皆有客三千人，而田文招致任侠奸人六万加于薛，齐计下谈者一千人，魏文侯、燕昭王、太子丹皆至客无数，下至秦、汉之间，张耳、陈余浩多事，宾客饲养皆天下俊杰，而田横亦有士五百人。其略见于传记者如此。度其余当被官吏而扮农夫也。此皆一人以自养者，民何以知而国何以堪乎？苏子曰，此先望之所不能免也。国之有奸，有鸟兽之有智猛，昆虫之有毒是也。驱处调别，使各安其处，则有之矣，除而进去之，则无是道也。吾考之事变，知六国之所以久存，而秦之所以速亡者，盖出于此，不可不察也。夫智、勇、辩、力，此四者皆天明之秀杰也，类不能恶衣食以养人，皆一人以自养也。
故先王分天下之富贵与此四者共之。此四者不失职，则民敬矣。四者虽异，先王因俗设法，始出于夷三代以上出于学，战国至秦出于客，汉以后出于郡县，魏晋以来出于九品中正，隋唐至今出于科举。虽不尽然，取其多者论之。六国之君略用其名，不减始皇二世，然当世时百姓无疑叛者，以凡民之秀杰者，多以客养之，不失职也。其立根以奉上，皆垂鲁无能为者，虽欲怨叛而莫谓之先，此其所以少安而不及亡也。始皇初欲逐客，用李斯之言而止，既并天下，则以客为无用。于是任法而不任人，为民可以视法而治，为利不避财，取能守无法而已。故堕名臣，杀豪杰，民之秀逸者散而归田亩，相之十余四公子，吕不为之徒者，皆安归哉？不知其稿向皇国以老死于不贺乎？亦将辍耕太息以四时也。秦之乱虽成于二世，然使始皇之为此四人者，始不失职，秦之亡不至若是其速也。纵百万虎狼于山林而饥可知，不知其将是人。是以始皇未至，无不幸也。楚汉之祸，生民尽矣，豪杰已无几，而待相臣西过赵从车千乘，萧曹为政，莫之尽也。至文景武之事，法令致密，然无弊。淮南梁王魏齐武安之流，皆征至宾客，岂成秦之祸？以为绝路不能尽迷天下事，故少宽之，使得祸出于此也邪？若夫先望之政，则不然。曰：君子学道则爱人，小人学道则易使也呜呼！此其秦汉之所及也哉。附录比战国策目录序曾巩刘向所定战国策三十三篇，崇文总目称十一篇者却。臣访之士大夫家，使尽得其书，正其物谬，而疑其不可考者，然后战国策三十三篇复完。序曰：向序此书，延州之先，明教化，修法度，所以大治，及其后谋诈用而仁义之路塞，所以大乱，其说既美矣。卒以为此书战国之谋士，度时君之所能行，不得不然，则可谓惑于流俗而不笃于自信者也。夫孔孟之时，去周之初已数百岁，其旧法已亡，旧俗已习久矣，二字乃独明先望之道，以为不可改者，岂将强天下之主以后世之所不可畏哉？亦将因其所欲之时，所遭之变，而为当世之法，使不失乎先望之意而已。二帝三王之治，其变故殊，其法故易，而其为国家天下之意，本末先后，未尝不同也。二子之道如是而已。盖法者，所以事变也，不必尽同；道者，所以立本也，不可不依，此理之不易者也。故二子者守此，岂好为议论哉？能勿苟而已矣。可谓不惑于流俗而笃于自信者也。战国之由是则不然。不知道之可信，而乐于说之亦何？其设心注意，偷为一切之计而已。故论诈之变而会其败，言战之善而避其患。其相虑而畏之者，莫不有利焉，而不慎其害也；有的焉，而不慎其失也。促至苏秦、商鞅、孙膑、吴起、李斯之徒，以亡其身，而诸侯及秦用之者，亦灭其国。其为世之大祸民矣，而俗有莫之物也。为先望之道，因时事变，为法不同，
而考之无疵，用之无弊。故古之圣贤，未有以此而异彼也。或曰，邪说之害正也，宜放而绝之，则此书之不敏，岂可乎？对曰，君子之敬邪说也，故将明其说于天下，使当世之人皆知其说之不可从，然后以敬则其，使后世之人皆知其说之不可畏，然后以戒则明，岂必灭其极哉？放而绝之，莫善于事。是以孟子之书，有谓神农之言者，有谓墨子之言者，皆者而非之。至此书之作，则上记春秋，下至楚汉之起，245年之间，载其行事，故不可得而废也。此书有高又著者21篇，或约32篇，重文总目存者8篇，精存者10篇。编校史馆书籍陈曾巩序。附录笔：白鹿洞书院学归朱熹父子有亲。君臣有义，夫妇有别，长幼有序，朋友有信，又五教之母。尧、舜始弃为司徒，敬夫五教，即此事也。学者学此而已，而其所以学之之序，亦有五焉，其别如左：博学之，审问之，慎思之，明辨之，笃行之，又为学之序。学、问、思、辨四者，所以穷理也。若夫笃行之事，则自修身以至处事，皆物亦各有要，其别如左：言中信，行笃敬，诚忿至欲，谦善改过，又修身之要。正其一不谋其利，明其道不计其功，又处世之要，己所不欲，勿施于人，行有不得，反求诸己，又皆物之要。昔窃观古习圣贤所以教人为学之意，莫非使之讲明义理，以修其身，然后推以及人，非徒欲其物既懒，为辞章以吊声名，取利禄而已也。今人之为学者，则既反是矣。然圣贤所以教人之法，俱存于今，有志之士，故当熟读，深思而问，辨之。苟知其理之当然，而择其身以必然，则夫规矩敬防之具，岂待他人设之，而后有所持循哉？敬事于学有规，其待学者未以浅矣，而其违法，又未必古人之意也。故今不复以师于此堂，而特取凡圣贤所以教人为学之大端，条列如右，而皆之眉间。诸君其相与讲明遵守，而则之于身焉，则夫思虑云未之计，其所以戒谨而恐惧者，必有言于彼者矣。其有不然，而或出于此言之所弃，则彼所未归者，必将取之，故不得而略也。诸君其意念之哉？附录笔：正气歌并序文天祥于求北庭，作一土室，室广8尺，深可四旬，单扉低小，白间短窄，屋下而幽暗。当此夏日，朱气翠然，雨潦四极，浮动床脊，实则为水气，涂泥半潮，真沤沥蓝，实则为土气，乍晴暴热，风道四塞，实则为日气，炎阴星窜，助长炎虐，实则为火气，仓府既顿，沉沉逼人，实则为米气，骈间杂沓，腥骚汗垢，实则为人气，或清混，或毁尸，或腐鼠，恶气杂出，实则为晦气。蝶是数气，当之者先不为利，而予以孱弱，抚养其间，余资2年矣，幸而无恙，世代有养至然耳。然亦安之所养何哉？
孟子曰：无善养无浩然之气，彼气有七，无气有一，以一敌七，无何患焉？况浩然者，乃天地之正气也，作正气歌一首。天地有正气，杂然复流行，下则为和月，上则为日星，于人曰浩然，佩乎塞苍冥。黄露当清夷，寒河土明庭，石穷竭乃见，一一垂丹青，在齐太史简，在晋董狐笔，在秦张良锥，在汉苏武节，为严将军头，为姬世忠血，为张睢阳齿，为严长山蛇，或为辽东茂，清操立冰雪，或为出师表，鬼神气壮烈，或为渡江急，慷慨吞胡节，或为急贼户，逆树头破裂，士气所磅礴，凛冽万古存。当其贯日月，生死安足论，的为赖以立，天助赖以尊。三纲时系命，道义谓之根。皆与构养久，立也时不立。楚求因其官，传车送穷北。鼎或干如夷，求之不可得。因防去鬼火，春怨必天黑。牛忌痛一早，鸡栖凤凰时。一朝蒙雾漏，分作沟中急。如此在寒暑，百枕自辟易。哀哉举入场，为我安乐国。岂有他谋巧，阴阳不能贼。故此耿耿在，仰视浮云白，悠悠我心悲，苍天何有极。哲人日已远，典型在素席，风言展书读，古道照颜色。附录笔，宋秦中诸人引元好问关中风土完后，人直直而上意，风声习气，歌谣慷慨，且有秦汉之旧，至于山川之盛，游关之富，天下莫与未比。故有四方之志者，多乐居焉。与年二十许时，是先人观略阳，以秋试，留长安中八九月。时晚起气未除，神免九间，知有游关之美，而不暇也。长大来，与秦人游亦多，知秦中事亦熟，每闻谈周汉都邑，及蓝田户渡兼风物，则喜色津津然动于言间。二三军多秦人，与游，道相合而异乡的也。常曰进南山，寻一牛田，饮五亩之宅，如举子节下客时，据书深读，时时酿酒未惧，从宾客游，深眉高谈，托喜世事，览山川之盛盖，考前世之遗迹，数几乎不复古人者。然于以家在松前，蜀途千里，不若二三军之便于归也。青丘阳边，先我旧道，矫首西望，常遇青云。今夫世俗惬意事，如美食、大官、高资、华屋，皆众人所必争，而造物者之所甚敬，有不可得者。若夫闲居之乐，但乎其无味，莫乎其无所得，盖自放于方之外者之所贪，人何所争，而造物者亦何敬耶？行以诸君，明年春风，待我于辋川之上矣。附录笔，上至斋说于吉夫常观于射乎？正古者，射者之所至也。于是量耳弓，直耳矢，仰耳器，触耳力，振耳身，守耳法，而灵之。晚必圆，事必审，发必决，求终乎正古而已矣。正古之不立，则无专一之去乡，虽有善气强力，茫茫然将安所失哉？况乎迟焉已息，慢焉已发，出无定的，亦不其于必终者，其君子觉之，不与未偶，以其无志也。善为学者，苟知此说，其亦可以少尽矣乎？夫学者之欲志于圣贤，由射者之求终夫正古也。不以圣贤为准的而学者，是不立正古而射者也。志无定向，
则泛滥茫洋，无所地置，其不为望人者几兮？此立志之最先者也。既有定向，则求所以志之之道焉，犹非有志者不能也。是故从师、取友、读书、穷理，皆求志之事也。于是平居无事之时，此志未尝慢也；因事皆物之际，此志未尝乱也。安逸顺事，志不未丧；患难忧戚，志不未赦，必求达无之欲志而后已。此立志始终不可逾者也。是故至苟利矣，虽至于圣人可也。昔人有言曰：“有志者，事竟成。”又曰：“用志不分，乃宁于神此之谓也。”至苟不利，虽系为之事，犹无可成之理，况为学之大乎？昔者夫子以身知天纵之资，其始学也，犹必曰志，况吾党小子之志于极困者乎？其不可不以上志为志要至极也，甚矣。今大司寇之上士俊仪皇君之善教子也，和而有志，言而不离。常遣季也授业于禹，季也请提其斋居以自立，因为书写上志二字以赠之。他日暂还其乡，又来求说，远比书所欲言，不觉其烦也。季也上思立志乎哉？附录比：宋东阳马申叙宋濂于幼时即嗜学。嘉平：吾从志书以观，每假借于藏书之家，手自笔录，记日以骸。天大寒，宴宾间，手指不可屈伸，服之待。陆毕，走送之，不敢稍逾曰：“以是人多以书假愚，愚应得偏观群书。”既加官，亦慕圣贤之道，又患无硕师名人与游，常驱百里外，从乡之先达直经叩问。先达德隆望尊，门人弟子田其士，未尝稍降辞色。于立侍左右，原以直礼，俯身亲耳以请。或欲其赤多，色越恭，礼越至，不敢出一言以复，似其心悦，则又请焉。故于虽愚，卒或有所闻。当愚之从师也，父妾夜喜，行深山巨谷中，穷冬烈风，大雪深数尺，足夫皲裂而不知，至舍，四肢僵劲不能动，应人持汤卧罐，以清拥腹，久而乃和。欲逆旅主人，日在时，无先肥滋味之享。同舍身皆被起袖，戴珠缨宝饰之帽，腰白玉之环，左佩刀，右背戎绸，俨然若神人。余则运袍蔽衣处其间，略无目艳意。以中有足乐者，不知口体之奉不若人也。盖余之情且坚若此。今诸身学于太学，县官日有领烧之功，父母遂有求葛之疑，无动馁之患矣。作大夏之下而诵诗书，无奔走之劳矣。有思业，博士谓之师，未有问而不告，求而不得者也。凡所已有之书，皆集于此，不必若于之首录，假诸人而后见也。其业有不精，德有不成者，非天职之卑，则心不若愚之专耳，其他人之过哉？东阳马申君则在太学已二年，刘备甚称其贤。于朝京师，身以乡人子业余撰长书以慰志，辞甚畅达，与之论辩，言和而色宜，自谓少时用心于学甚劳，是可谓善学者矣。其将归见其亲也，于故道为学之难以告之。附录比：上节亭记刘基古人直会木而有取一焉者，企图未完好而已。故兰取其芳，萱草取其忘忧，莲取其出污而不染。不特会木也，配以玉，环以象，作右之器以漆，或以之彼得而自立，或以之成志而自警。尽得修业，于是乎有必焉。
会稽黄忠立，好执竹，取其节也，故谓亭竹间，而名之曰上节之亭，以为读书游艺之所，但乎无盈乎外之心也。与观而喜之。夫竹之为物，柔体而虚中，婉婉焉而不畏风雨摧折者，以其有节也。至于涉寒暑，蒙霜雪，而科不改，叶不易，色苍苍而不变，有似乎临大节而不可夺之君子。信乎有诸中，行于外，未能见其行也。然则以节言竹，复何以上之哉？是衰道为能以节立身者先矣。中立抱财未用，而早以节立志，是臣有大过人者，吾又安得不喜之哉？夫节之时义，大义备矣，无庸外而求也。草木之节，食之叶之所生，气之所聚，经脉所凑，故得其中和，则畅茂调达，而为美直；反之，则未蛮未益，未隐肿，未疗屈，而以害其身矣。是故春夏秋冬之分至，谓之节。节者，阴阳寒暑转移之机也。人道有变，其节乃见节也者，人之所难处也。于是乎有中焉，故让国大节也，在太伯则是，在季子则非，守死大节也，在子思则宜，在曾子则过，必有一焉，不可交也。则之不精，处之不当，则不为畅茂调达，而为蛮夷隐肿疗屈矣，不亦达哉？传曰：行前定则不困平居而讲之，他日处之欲如也。然则中立之取诸竹以明其庭，而又与无徒游，岂苟然哉？附录彼教条是龙场诸身王守人诸身相从于此，甚甚恐无能为助也，以四事相归，聊以达诸身之意。一曰立志，二曰勤学，三曰改过，四曰择善，其甚听无乎？立志志不立，天下无可成之事，虽百公计议，未有不本于志者。经学者旷废挥堕，玩遂弃时，而百无所成，皆由于志之未立耳。故立志而慎，则慎矣；立志而贤，则贤矣。志不立，如无舵之舟，无弦之马，飘荡奔逸，终亦何所抵乎？昔人所言，使为善而父母怒之，兄弟怨之，宗族乡党见恶之，如此而不为善，可也。为善则父母爱之，兄弟悦之，宗族乡党敬信之，何苦而不为善？为君子使为恶而父母爱之，兄弟悦之，宗族乡党敬信之，如此而为恶，可也。为恶则父母怒之，兄弟怨之，宗族乡党见恶之，何苦必为恶？为小人诸身念此，亦可以之所立志矣。勤学以立志为君子，自当从事于学。凡学之不勤，必其志之上未笃也。从无有者，不以聪慧景节为高，而以勤却谦益为上。诸身是观柴备之中，苟有虚而未盈，无而未有，惠己之不能，济人之有善，自矜自恃，大言欺人者，使其人资禀虽甚超迈，柴备之中有福及恶之者乎？有福比见之者乎？彼故将以欺人，人果遂未所欺，有福窃笑之者乎？苟有阡陌自持，无能自处，笃志力行，勤学好问，称人之善而救己之失，从人之长而明己之短，忠信乐意，表里一致者，使其人资禀虽甚鲁钝，柴备之中有福称慕之者乎？彼故以无能自处，而不求上人，人果遂以彼为无能，有福敬上之者乎？诸生观此，亦可以之所从事于学矣。
改过夫过者，自大贤所不免，然不害其促为大贤者，为其能改也。故不贵于无过，而贵于能改过。诸身自私，平日亦有缺于廉耻忠信之行者乎？亦有薄于孝友之道，陷于狡诈偷客之习者乎？诸身殆不至于此。不信或有之，皆其不知而误导，素无师友之讲习规斥也。诸身是内省，万一有尽于事者，故亦不可以不痛自悔疚，然亦不当以此自歉，遂馁于改过从善之心。但能一旦脱然洗涤旧染，虽习未倒扣，今日不害为君子矣。若曰吾习已如此，今虽改过而从善，仍将不信我，且无熟于前过，反怀羞涩已举，而甘心于污浊中焉，则无亦绝望而已。择善择善，朋友之道然须忠告而善道之，惜其忠爱，致其婉曲，使彼闻之而可从，易之而可改，有所感而无所怒，乃为善耳。若先报白其过恶，痛悔及底，使无所容，彼将发其愧耻愤恨之心，虽欲降以相从，而是有所不能，是积之而使为恶矣。故凡结人之短，攻发人之阴私，以孤直者，皆不可以言择善。虽然我以事而施于人，不可也；人以事而加诸我，凡攻我之施者，皆我施也，安可以不乐受而心感之乎？某于道未有所得，其学鲁莽耳。谬谓诸身相从于此，每终夜以思，恶且未免，况于过乎？人为事师无犯无隐，而遂为师无可见，非也。见师之道，直不至于犯，而婉不至于隐耳。使无而是也，应得以明其事；无而非也，应得以去其非。盖教学相长也。诸身择善，当自无始。附录比：先比是略归有光，先比周如人，弘治元年2月11日生，年16来归。余年，生女熟敬，熟敬者，大姐也。其儿身有光。又其儿生女子，伤一人，其儿不育者一人。又余年，生有上，任12月。余年，生熟顺。一岁，又生有功。有功之生也，如人比辱他子家见。然数平促故诸婢曰：吾为多子苦，老欲以杯水胜二罗镜。曰：饮此后，任不属以如人举之敬，因不能言。正德8年5月23日，如人卒。诸儿见家人弃，则随之弃，然有以为母亲也。伤哉！于是家人言化公化，出二子，命之曰：彼以上化有光，彼以下化大姐，以二子消母也。如人会贵。外曾祖会名，外祖会行，太学生，母何氏。世居吴家桥，去县城东南30里。由迁敦浦而南，直桥并小港以东，居人环聚，晋州市也。外祖与其三兄皆以资雄，敦上简时，与人许许说村中语，见子弟生殖无不爱。如人之吴家桥，则置木棉，入城则积炉，灯火盈盈，每至夜分。外祖不二日使人问疑。如人不忧米，言乃劳苦若不谋戏。冬月炉火炭泄，使婢子未团，累累报阶下。是迷弃物，家无闲人。儿女大者攀衣，小者乳抱，手中任坠不辍，户内洒然。欲同仆有恩，虽至追处，皆不忍有后言。吴家桥遂至于谢丙尔绿人人的时，家中人闻吴家桥人至，皆喜。有光7岁，与从兄友家人学。
每因风细雨，从胸折流，有光亦恋恋，不得留也。如人中夜觉寝，促有光暗诵孝经，及熟读，无一字举语，乃喜。如人促，母何如人亦促？周氏家有养狗之科，舅母促，四姨归故事又促，死三十人而定，为外祖与二舅存。如人死十一年，大姐归王三阶，如人所许聘者也。十二年，有光补学官弟子。十六年而有父，如人所聘者也。其儿抱女，抚爱之，亦念如人。终夜与其父泣，追为一二，仿佛如昨，余则茫然矣。是乃有无母之人，天乎？痛哉！父路比，向己宣至归有光，向己宣，就难何子也。市井方丈，可容一人居。百年老屋，沉泥渗露，雨则下注，每一案故事，无可治者。又北向，不能得日，日过午已昏。余稍未休憩，使不上漏，前辟四窗，垣墙周庭，以当南日，日影反照，事始动然。又杂植兰桂竹木于庭，旧时兰笋，亦遂增盛。借昼满架，掩仰笑歌，明然兀坐，万籁有声。而庭阶寂寂，小鸟时来啄食，人至不去。三五之夜，明月半墙，桂影斑驳，风已影薄，山山可爱。然余居于此，多可喜，亦多可悲。先是庭中通南北为一，待诸妇一窜，内外多至小门墙，往往而视。东犬西吠，客于袍而宴，鸡栖于厅。庭中始未离，已未墙，凡在便已。家有老妪，常居于此。妪先大母婢也，汝二世先比抚之甚厚。是昔连于中归，先比常一致。妪每谓于曰：“某所儿母立于兹。”妪又曰：“汝姐在吾怀，呱呱而泣。”娘以指叩门扉曰：“儿含乎？”妪食乎？吾从板外相谓应答。妪未毕，妪泣，妪亦泣。妪自述法读书轩中。一日，大母过妪曰：“吾儿久不见若影，何近日默默在此？大类女郎也。”彼去，以守何门，自语曰：“吾家读书久不孝，而知臣，则可待乎？”请之，持一向护志曰：“此吾祖太常公宣德兼职此以朝，他日汝当用之，瞻顾遗迹，如在昨日，令人常好不自禁。宣东故常为除人往，从宣前过。于中有儿居，久之能以足音辨人。宣凡似遭火，得不焚，待有神护者。”向己申曰：“蜀卿守丹穴，立甲天下，其后秦皇帝助女怀青苔，刘玄德与曹操争天下，诸葛孔明起陇中，方二人之妹妹于一隅也，是何足以知之？于区区处败屋中，方扬眉顺目，未有其景，人知之者，其谓与砍井之蛙何异？”余既为此志，后五年，吾妻来归，时至宣中，从余问古事，或评己学书。吾妻归宁，述诸小妹语曰：“文姐家有何子？且何谓何子也？”其后六年，吾妻死，事坏不休。其后二年，余久卧病无聊，乃使人复弃男何子，其志稍异于前。然自后余多在外，不常居。庭有枇杷树，吾妻死之年所手植也，今已亭亭如盖矣。附录笔：西湖杂记。袁弘道出至西湖记，从武陵门而西，望宝替塔图雾层崖中，则已星飞湖上也。五客入昭庆，茶毕，即召小入舟入湖。山色如鹅，花光如颊，温风如酒，波纹如鳞，
才一举头，已不觉目酣神醉。此时欲下一语描写不得，大约如东阿王梦中初遇洛神时也。余游西湖始次，十万历丁酉二月十四日也。晚童子宫渡近寺，觅阿兵就住僧房。取道游六桥月坟时进堂而归。草草领略，未及偏赏。次早的陶石溃帖子，至十九日，石溃兄弟同学佛人王敬虚至，湖山好友一时凑集矣。晚游六桥呆月祭西湖最盛，未春未月。一日之盛，未朝烟，未细兰。今岁春雪甚盛，梅花未寒所乐，与杏桃相次开发，犹未奇观。石溃树为余言，复今无园中梅，张公府欲照堂故物也。即往观之余时，为桃花所恋，竟不忍去。湖上游断桥至苏堤一带，绿烟红雾弥漫二十余里。歌吹微风，粉汗未雨，罗丸之盛，多于堤畔之草，燕也极矣。然行人游湖，只五未深三十，其实湖光染翠之功，山岚设色之妙，皆在朝日始出，细冲未下，始极其浓美。月景犹不可言，花态柳情，山容水异，别是一种趣味。此乐流与山僧游客受用，安可谓俗世道哉？断桥湖上之盛，在六桥及断桥两堤。断桥旧有堤甚狭，为今世中所增饰，公至遂在六桥之上。夹道种飞桃、垂杨、玉兰、山茶之属二十余种。白石砌其边如玉，布的皆软沙。旁附小堤，亦以杂花。每步其上，极乐而忘归，不时于往还不止。闻往年堤上花开，不数日多被人折去。今春竟言花开醉酒，浪游遭遇之奇，此其一矣。雨后游六桥祭寒食后雨，余曰：此雨为西湖洗红，当即与桃花作别，物至也无忌，协诸友至第三桥。落花矶的寸余，游人少，翻以为快。忽其者白丸而过，光晃衣，先立背长，诸有白其内者皆去表。少倦，卧地上饮，以面受花，多者服，少者歌，以为乐。偶挺子出花间，呼之，乃似僧载茶来者。各啜一杯，当舟号歌而返。飞来风湖上珠峰，当以飞来位第一，高不逾数十丈，而苍翠玉立，可虎奔泥，不足为其怒也。神乎鬼立，不足为其怪也。秋水木烟，不足为其色也。颠书无画，不足为其变幻截曲也。石上多异木，不假土壤，根深石外。前后大小洞四五，窈窕通明，溜如作花，若刻若镂。壁间佛像，皆阳凸所谓，如美人面上斑痕，其丑可厌。于前后登飞来者五，初次与黄道元、方子公同登，丹山短后，直穷莲花峰顶，每遇一时，无不发狂大叫。次与王文熙同登，次为陶石溃、周海宁，次为王敬虚、石溃兄弟，次为鲁修宁。每游一次，辄思作一诗，猝不可得。灵隐灵隐，似在北高峰下，似醉其甚，门景尤好。游飞来风至冷泉亭一带，见水溜玉，画壁流清，是山之极胜处。亭在山门外，常独乐天际有云。亭在山下水中，似似难逾，高不背寻，广不类丈，搓其搜甚，物无遁形。春之日，草熏木新，可以捣荷纳翠；夏之日，风冷泉亭，可以捐繁西尘。山树为盖，岩石为屏，云丛动身，水雨皆平。坐而玩之，
可着足于床下，卧而暇之，可垂钓于枕上。蝉结彻，干脆柔滑，眼目之消，心舌之垢，不呆惯敌，见辄除去。观此计，停当在水中。今依见而立，见阔不障于，无可置停者，然则冷泉之井，比旧盖减十分之七矣。韬光在山之腰，出灵隐后一二里，路径甚可爱。古木婆娑，草香全自，丛丛之深，四分五路，达于山滁。内望钱塘江，浪纹可数。于始入灵隐，一诵之问师不似。一古人取景，或亦如近代词客俊石邦凑。即登韬光，始知沧海浙江，门罗枯木数语，字字入画，古人真不可及矣。宿韬光之次日，与与石溃、子宫同登北高峰绝顶而下。莲花洞，莲花洞之前，位居然亭。亭轩豁可望，每一登览，则湖光现壁，须眉形影，如落镜中。六桥杨柳一落，千峰引浪，萧疏可爱。晴雨烟月，风景互异，静词之绝胜处也。洞石玲珑若深，巧于雕镂。余常谓吴山南平一派，皆石鼓土夫，中空四达，越搜越出。静若宋氏园亭，皆搜得者。幼子杨公时，为孙内史搜出者甚多。一安得武丁神将晚前塘江水，江沉泥洗净，山谷尽出，其奇傲当何如哉？复录笔，复多尔滚书史可法南中相皆好音，法遂前时问讯吴大将军，未敢具通左右，非伟龙疑于草莽也，臣以大夫吴思交，春秋之意。今空总之计，呼捧婉言之章，真不斥从天而降也。寻读再三，殷殷致意，若以逆贼上击天讨，凡贵国忧。法且感且愧，据左右不察，为南国臣民，于安江左，亦望君父之愿，竟为贵国一降臣之。我大行皇帝敬天法祖，勤政爱民，真尧舜之主也，以雍臣误国，至有三月十九日之事。法戴罪难书，救援无极。师赐怀上，兄问遂来。得彻天崩，山枯海弃。嗟乎！人孰无君，虽似法于婆朝，以为谢谢者之戒，亦奚足谢先皇帝于地下哉？尔时南中臣民，哀痛如丧考妣，无不抚膺切齿，欲息东南之甲，力减凶仇。而二三老臣，为国破君王，宗社未重，相与盈利经上，以系中外之心。今尚非他，神宗之孙，光宗有子，而大行皇帝之兄也。名正言顺，天与人归。五月朔日，驾临南都，万姓夹道欢呼，声闻数里。群臣劝进，今尚卑不自胜，让再让三，景允监国。待臣民服却旅请，始以十五日正位南都。从前奉及和亲，瑞英非一，即告庙之日，紫云如盖，祝文生肖，万木共瞻，心传盛世。大江涌出染紫数十万张，祝修宫殿，岂非天意也哉？月数日，遂命法事师北上，刻日西征。忽传我大将军吴三桂借兵贵国，破走逆贼，为我先皇帝后发丧臣礼，扫清宫殿，抚及群黎，且罢剃发之令，誓不忘本朝。此等举动，震古烁今。凡为大明臣子，无不常记北向，顶礼加额，岂但如明玉所云感恩图报矣乎？仅于八月薄至匡匪，遣使犒师，监狱请命洪才，联兵西讨。是以王师继发，复次江淮。
及汝明会引春秋大义来相结则，善哉乎推言之。然此乃为列国君薨，世子因立，有贼未讨，不忍死其君者立说耳。若夫天下共主，身殉社稷，亲公皇子，惨变非常，而由居谦不及位之文，作昧大一统之意，中原鼎沸，仓促出师，将何以维系人心，号召忠义？子阳刚木种是春秋，其间特殊，如莽夷汉鼎，光武中兴，披废山阳，昭烈建作，怀闽王国，晋元四基，徽钦蒙尘，宋高纂统，是皆于国仇未减之日，即正位号。刚木未尝赤为自立，虑以正统与之。甚至如玄宗姓蜀，太子即位灵武，义者思之，亦未尝不许以行权，信其光复旧物也。本朝传世十六，正统相承，自治官代之族，既绝存亡，仁恩遐备。贵国习在先朝，素因封号，载在蒙府，宁不闻乎？今痛心本朝之难，驱除乱逆，可谓大义复者于春秋矣。习契丹和宋，只遂书以金增，回歌筑唐，原不利其土地。况贵国笃念是好，兵以易动，万代瞻仰，在此一举。若乃成我蒙难，弃女子重仇，归此福原，为德不足，是以一时而以利终，为贼人所窃笑也。贵国岂其然乎？往者先帝枕念黄池，不忍进禄，缴服互用，遗物至今。今上天纵英明，刻刻以复仇未念。庙堂之上，何中体国？借纣之事，引泣枕歌。忠义民兵，愿为国死。妾以为天王逆闯，当不悦于斯时矣。语曰：树得物资，除恶务尽，今逆贼为伏天诛，蝶之卷土西秦，方图报复。此不独本朝不共戴天之恨，亦且贵国除恶未尽之忧。夫岂兼同仇之谊，全始终之德，何失尽讨？问罪情中，共消逆贼之头，以谢夫天之愤。则贵国一文，照耀千秋，本朝图报，唯利是事。从此两国势通盟好，传之无穷，不亦休乎？至于牛耳之盟，则本朝使臣久已载道，不日抵宴，奉盘于从事矣。法北望灵庙，无替可挥。身倒大陆，罪因万死。所以不及从先帝者，实为社稷之故。传曰：竭古公之力，继之以忠贞法处，今日鞠躬致命，克尽臣节，所以报也。为殿下时召见之。附录比：廉耻故言武。五代史冯道传论曰：礼义廉耻，国之四维，四维不彰，国乃灭亡善乎？管身之能言也。礼义，治人之大法；廉耻，立人之大节。盖不廉则无所不取，不耻则无所不为。人而如此，则祸败乱亡，亦无所不至。况为大臣而无所不取，无所不为，则天下岂有不乱，国家岂有不亡者乎？然而四者之中，耻犹未要。故夫子之论是曰：行己有耻。孟子曰：人不可以无耻。无耻之耻，无耻矣。又曰：耻之于人大矣。未机变之巧者，无所用耻焉。所以然者，人之不廉而至于背礼犯义，其源皆生于无耻也。故士大夫之无耻，是谓国耻。吾观三代以下，世衰道为弃礼义，捐廉耻，非一朝一夕之故。然而松柏后凋于岁寒，鸡鸣不已于风雨，彼众昏之日，故未尝无独醒之人也。
请读颜氏家训，有云：其朝一世夫常谓吾曰，我有一儿，年已十七，颇小叔叔。教其先卑与及淡琵琶，稍欲通解，以此服侍公卿，无不宠爱。吾使抚而不达。亦哉，此人之教子也。若有此业，自致清香，亦不愿汝曹为之。嗟乎！之推不得已而事于乱世，犹为此言，尚有小婉诗人之意，彼嫣然媚于世者，能无愧哉？附录彼大铁锥传未喜大铁锥，不知何许人。北平陈子灿沈兄河南与玉宋怀庆清华正人龚继基七省好事者皆来学，人以其堆见呼宋将军云。宋弟子高兴之，亦怀庆人多立善社，长子灿七岁少同学，故常与过宋将军。石座上有见旦客茂盛请，又携家大铁锥重四五十斤，饮食拱衣不暂去。并铁折叠还复，如所上练引之长丈许。与人喊言语，与泪楚声。问其乡及姓名，皆不答。既同寝，夜半客曰：吾去矣，言气不见。子灿见窗户皆闭，今问姓之。姓之曰：客出至时，不冠不袜，以蓝手巾裹头，足缠白布，大铁锥外，一物无所持，而腰多白巾。吾与将军俱不敢问也。子灿而醒，客则酣睡炕上矣。一日，辞宋将军曰：吾使闻汝名，以为豪，然皆不足用。吾去矣。将军强留之，乃曰：吾常夺取诸降马物，不顺者，折戟杀之。众魁请尝其群，吾又不许，是以仇我。久居此，或必及汝。今夜半，方起我决斗某所。宋将军欣然曰：吾骑马携矢以助战客曰：止。贼能且众，吾欲护汝，则不快无益。宋将军故自负，且欲观客所谓，力请客。客不得已，与携行。将至斗处，宋将军登空宝上曰：但观之，甚勿生，令贼之辱也。时机明月落，星光照旷野，百步见人。客持下，吹臂立数声，请之。贼二十余骑四面急，步行复攻使从者百余人。一贼提刀纵马奔客，曰：奈何杀吾兄？言未毕，客呼曰：追贼！应声落马，马首尽裂。众贼还而进，客从容挥锥，人马四面仆地下，杀三十余人。宋将军屏息观之，鼓励欲堕。忽闻客大呼曰：吾去矣，得臣且起。黑烟滚滚，东向驰去，后遂不复至。论曰：子房的历史，追秦皇帝博浪沙中，大铁锥其人与？天生一人，必有所用之。与独臣痛府忠心遗传，豪俊侠烈魁奇之士，泯泯然，不见功名于世者，又何多也？启天之身材，不必为人用语。亦用之自有时语。附录彼继妹文元梅乾隆丁亥冬，葬三妹素文于上元之阳山而殿，以文曰：呜呼！汝生于这而葬于斯，离吾乡七百里矣。当时虽其梦幻想，宁知此为归骨所耶？汝以一念之真，欲人匹离，至孤为脱落，虽命之所存，天时为之，然而累汝至此者，未尝非与之过也。汝又从先生受经，汝插肩而坐，爱听古人结义事，一旦长成，具功导之。呜呼！使汝不是诗书，或未必坚贞若是。于捉蟋蟀，汝奋必出其间，遂寒重江，痛淋其血。今与恋汝葬汝，
而当日之情形竟然覆目。与九岁弃书记乳书双记披单间来温资衣一张。是先生乍户入闻两童子音朗朗然不觉莞尔连呼啧啧此七月望日是也汝在九原当分明记之。与若冠月行汝几常悲痛。于二年与披公景还家汝从东乡伏案出一家称是而笑不记与从何起大概说长安登科寒食报信迟早云耳。凡此所索虽未成机然我一日未死则一日不能忘。就是田英思之七梗如影历历逼取便是。悔当时不将依你情状罗履寄存。然而汝已不在人间则虽年光倒流儿时可在而亦无与未正应者矣。汝之一绝高士而归也堂上阿乃仗汝扶持家中文墨顺汝半至。常为女流中最少明经意安雅故者汝嫂非不晚意而于此为缺然。故自汝归后虽为汝悲实为汝喜。与幼长汝四岁或人间长者先亡可将身后托汝而不为汝之先于已去也。前年与病汝中宵刺探减一分则喜增一分则忧。后虽小差由上夜蝶无所于浅汝来床前未说拜官也使可喜可恶之事聊之一欢。呜呼。今而后吾将在病教从何处呼汝耶汝之极也与性一言无害远调扬州。汝又虑妻无心祖人走报及至眠啜以及阿乃问望兄归否强应曰诺。以与先一日梦汝来绝心之不祥非舟渡江。果于已未时还家而汝已成时气绝。四之犹温一目未明盖有忍死呆语也。呜呼痛哉。早知绝汝则与岂肯远游。即游亦尚有几许心中言要汝之闻共汝筹划也。而今已矣。除吾死外当吾见其。吾又不知何日死可以见汝而死后之有之无之与得见不得见又猝难明也。然则报此无涯之憾天乎人乎而尽已乎汝之师吾以父子汝之女吾以代嫁汝之生平吾以作传唯汝之尊惜尚未谋耳。先营在行将广和身事难归葬故请母命而宁汝于斯便祭扫也。其旁葬汝女阿印其下两种一为阿爷侍者朱氏一为阿兄侍者陶氏。阳山旷渺南望原席西望栖霞风雨成婚鸡魂有伴当不孤寂。所怜者无自误盈年独汝枯直失后至今无男两女牙牙生汝死后才周罪耳。汝虽亲在未敢言老而耻为法突按理自知知在人间尚复几日。阿品远观河南亦无子女九族无可继者。汝死我葬我死谁埋汝倘有灵可能告我。呜呼。生前既不可想身后又不可知哭汝既不闻汝言殿汝又不见汝时。指挥飞扬朔风也大阿兄归矣犹屡屡回头望汝也呜呼哀哉。呜呼哀哉。附录比先母邹如人灵表汪中母会为真先是无锡人明末迁江都凡七之其六皆绝故亡其谱系。父处世君奈母张如人。处世受学于家母暇日于平后听之由世塾中诸书皆呈诵。张如人早梅处世衰耗母尽心奉养抚二弟有恩家世已至。
即归于汪，汪固平。先君子始未赘婿，是父将欲其宅，先主无所至。母曰：焉有为人父不事旧孤者，请于处事君，歌别侍奉焉。已而是叔父数人，皆来同窜。先君子雷病，不治身。母生子女各二，事无同弊，饮食依据，咸取具一身，月中不请者横过半。先君子下士，是叔父一平，久之散去。母教女弟子数人，且积聚以为食，由思与子女相保，直遂大饥，乃荡然无所托命矣。在喜北城，所居止三席地，其左无壁，覆之以山。日常使解守舍，昔代终极昧，泪然盖于亲故，虑日不得一时，归则即稿于地。每冬夜浩寒，母子相拥，不自一拳计，比见晨光，则欣然有身望焉。待终入学宫，游弋四方，烧至甘止之痒。母百病交工，绵历岁月，竟治不起。呜呼痛哉！母忠直慈祥，生平无妄言，阶下以恩，多所顾念。方中幼时，三族无见续者，母九死流离，抚其遗孤，置于陈立。母摒气素强，不敬医药。继母生七十有六年，少苦操劳，中苦饥乏，老苦疾趁，众以天属之乖，人世之阴郁，盖终其身，先一日之欢焉。论其催胞，金石可锁，况于血气。故吾母虽以终寿告终，不得为其天年之止于是也。呜呼！生我之恩，送死之期，人所痛也。家祸再造，而饥苦以陨身，行路伤之，况在人子？呜呼痛哉！以乾隆五十二年七月辛丑朔卒，明年三月戊寅，合葬于先君子之墓，其哀子中泣血为之表，曰：呜呼！汪氏节母，此焉其母。更百苦以保其后，后之人尚保其风树。附录笔：梅花岭祭全祖旺顺治二年已有四月，将都为吉。都乡始终列公之事不可畏，及诸将而与之曰：吾事与臣未逊，然仓皇中不可落于敌人之手以死。谁为我临其臣此大节者？副将军史德威慨然人之。忠烈喜曰：吾尚未有子，汝当以同姓为吾后。吾尚书太夫人，普汝诸孙中。二十五日，陈献忠烈拔刀自裁，诸将果真前报持之。忠烈大呼德威，德威流涕，不能直任，遂为诸将所拥而行。至小东门，大兵如临而立。马副使明禄、任太守明玉及诸将刘都督赵基等皆死。忠烈乃称募曰：我使革不也，被直至南门，和朔玉亲王以先声呼之，劝之将，忠烈大骂而死。初，忠烈遗言：我死，当葬梅花岭上志士，德威求公之骨不可得，即以衣冠葬之。或曰：臣之伯也，有亲见忠烈青衣乌帽，乘白马，出天宁门投江死者，未尝允于臣中也，自有誓言，大江南北。遂谓忠烈未死，已而因或山师大起，皆托忠烈之名，仿佛陈涉之称相宴。吾中孙公赵奎以起兵不克，直至白下。今略红尘愁与之有旧，问曰：先生在兵间，沈之故扬州阁不使公果死耶？亦未死耶？孙公答曰：今略从北来，沈之故嵩山殉难都师洪公果死耶？亦未死也。陈仇大会，即呼麾下驱出斩之。呜呼！
神仙鬼诞之说，为严太师以兵解，文韶宝亦以悟大光明法禅退，实未尝死。不知忠义者圣贤家法，其气浩然，长留天地之间，何必出世入世之面目。神仙之说，所谓为蛇化足，即如忠烈遗骸，不可问矣。百年而后，与登岭上刻树忠烈遗言，无不泪下如雨，想见当日围城光景。此计忠烈之面目宛然可遇，是不必问其果解脱否也。而况冒其未死之名者哉？墓旁有丹徒前烈女之冢，亦已已有在阳，凡五死而得绝，实告其父母火之，无留骨秽的，洋人葬之于此。江右王游定，关中皇尊严，越东区大军，为作撰名哀词。故上有未尽表彰者，与文忠烈兄弟，自翰林可城下，上有数人，其后皆来江都省墓。是因霍山失败，捕得冒称忠烈者，大江发至江都，令史氏男女来认之。忠烈之第八弟已亡，其夫人年少有色，守节，亦出世之。大将厌其色，欲强取之，夫人自裁而死。实以其出于大将之所逼也，莫敢为之表彰者。呜呼！忠烈长恨可陈在北，当异姓之间，不能仗节，出书纠之。岂知身后乃有弟妇，以女好而种兄公之余烈乎？梅花如雪，芳香不染。翌日有作忠烈祠者，复使诸公量在从四之列，当令为别事以四夫人，复以烈女一辈也。附录笔：左忠义公亦是方包先君子常言，相先辈左忠义公是学经基。一日，风雪严寒，从树其出，为行入古寺。五下一身伏案卧，闻芳尘草。公阅毕，即解貂附身，为掩护，叩之四僧，则使公可法也。即是立乎名，至使公，公虽然注视。陈卷即面属第一，召入，使拜夫人曰：“吾诸儿碌碌，他日既无志事，唯此生耳。”及左公下场遇，使朝夕窥御门外。逆焉房似甚严，虽家仆不得进。久之，闻左公被炮烙，旦夕且死，持五十斤，涕泣谋于尽促，促感焉。一日，使公更必依草具，背筐，手长缠，未除不解，引入，